老公家资助的女孩管他叫 daddy。她自称不忍看我被老公蒙在鼓里，故意将内衣落在程思维车上，对我捉奸。事后还说 girl shop girls。刷到这个视频，要是喜欢的话，可以艾特朋友来看，这样你和你的朋友会在2023年里暴富爆梅。逢考必过。晚上8点半，我还在公司加班，微信收到一条昵称为微软的好友申请，验证消息是思维哥哥的妹妹程思维，是我相识10年、结婚2年的丈夫。我怎么不记得他有妹妹？带着疑惑，我通过了验证。周姐吗？屏幕中的周姐2字让我皱起眉。虽说我高考时因为成绩不理想复读了1年，但仍旧和程思维同岁，加之我今年才读完研，还没生日，也就25周岁，单叫一个姐字，倒显得我已经30-40岁了，还没把你好哪位4个字发出去。微软又给我发了条消息，我和思维哥哥见完家长啦，周姐在家吗？我们在回家的路上哦。啥玩意？我老公带着别的女人去见家长，还要回我们的家。您是哪位？我问道。温软，原来周姐不知道我呀，那是不是没有帮我准备房间呀？我挑眉，温软这个名字有些耳熟，扫了眼好友添加方式，发现是婆婆将我的微信名片推送给她，这才恍悟，公婆资助过很多学生，温软就是其中之一。她考上浙大，成了程思维的学妹，今年大4。前些天听婆婆说，温软将要出来实习，准备去公婆家做客，表达多年来被资助的感谢。原本婆婆叫了我和程思维一块回去，但她和我没有任何关系，再加上我才进公司不久，想要跟上同事进度，就把时间留在加班赶项目中，所以今晚只剩程思维一人回去。可我没想到，程思维居然把人带出来了，还要带回我们家。别说房间，连个地铺都没准备，但来都来了，也不能赶人走。我在公司加班，你让程思维帮你安排。我刚发过去不久，他很快就给出了回复。可是思维哥哥是男生，让他做铺床这种家务活合适吗？不如我让思维哥哥去接你下班吧，因为他好像没有要接你的意思呢。冲出屏幕的茶香刺痛我的眼睛，我不得不怀疑，屏幕对面的温软究竟是真绿茶还是真天真。但我俩从未见过面，我也不能对他妄下定论，说不准是人小姑娘单纯实诚，有口无心呢。况且程思维今天的确不会来接我，所以我直接拒绝了温软。哪想温软却曲解我的意思，周姐生哥哥的气了吗？哥哥也不是故意不去接周姐，应该是我在他身边，他忘记有这回事啊。我发出一串省略号，没有，他知道我开车了。程思维的电话来得巧，向我表明今晚的事以后，又让我回家。在此之后，温软就没了回复。说实话，经过刚才一番对话，我对温软也起了些好奇，当即便驱车回了家。刚进门，就看见沙发上坐着个短发女孩，她一扭头冲我甜甜笑了起来。周姐回来啦，别客气，快过来坐呀。这语气，这姿态，仿佛我是个客人。我扫视客厅一圈，问道：程思维呢？话音刚落，走廊的房门响起开锁声，程思维从房间内走了出来。温软见状，倏地站起身，一路小跑上前搂住了程思维的胳膊，语气中带着些嗔怪：哥哥，你把我一个人丢在客厅这么久，久到连周姐都回来了。程思维原本素冷的面孔，在这一刻染上一层灰暗的阴翳。他甩开温软的手，你心里没数，从上车开始就咯咯咯咯个不停，吵死了。高中时，程思维就被人送外号哑巴新郎，顶着一张极其清冷禁欲的脸，鲜少说话，一度成为当年传闻中的高岭之花。但只要一说话，80%的可能性都是骂人。我深有体会，当温软挨骂时，我甚至朝他投去了同情的眼神。温软撅起嘴，泛着水光的双眼眨巴了2下，眼眶里似乎有什么东西要往下掉。我只是因为要和哥哥一起生活，太开心了而已，是给哥哥添麻烦了吗？程思维环抱双臂，后退到墙边。你心里没数，要你住酒店你不敢，虽说有鬼你没胆，上车以后又变样，你不嫌烦我还烦。我没忍住，捂着嘴笑出声。程思维是怎么做到一本正经义正言辞的押韵？温软委屈地掉下眼泪，那是因为软软自己一个人住害怕哥哥不陪我，所以我才认识程思维这么多年，我还从未叫过他哥哥。不仅意外，还有被骂的可能性，但温软显然不知道这点，一口一个哥哥叫个不停，而我坐在沙发上看热闹，甚至嗑起了瓜子。最后他忍无可忍，从次卧里抱了床被子往长沙发上一丢，你今晚睡这，明天一早就给我出去租房。撂下话，程思维幽怨地瞪我一眼，愤愤转身进了房间。温软沉下头，含着泪看我，周姐，你就这么看着哥哥凶软软吗？哥哥要把软软赶出去，周姐不劝他吗？我们都是女孩，你不帮我吗？我嗑瓜子的手一顿，关我啥事？不过既然他都提了，那我也没有不帮他的道理。我抓了一把瓜子放在他手上，他懵逼地眨了眨眼，这什么意思呀？我一边继续嗑瓜子的动作，一边说，这是你思维哥哥家的瓜子，你明天带上它，只要想他，你就嗑瓜子，这样你就能感觉到他在你身边了。温软的嘴角肉眼可见地抽搐了一下，随后他很快就恢复了表情管理。转而又说，那我今晚能和你一起睡吗？我耸了耸肩，欣然接受。我是不介意温软和我一块睡。当他踏进房间时，脚步却顿在原地。我扭头问他怎么不进来，他朝我投来质疑的目光。周姐没有和思维哥哥一起睡吗？原来他是想3个人一起睡呀，可惜了。我虽然和程思维结婚2年，但刚领完证我就出国读研了，直到上个月才回国。因为当初身份转变过于突然，期间又鲜少见面，不知该怎么相处，所以一直分房睡。温软的表情先是凝滞了片刻，旋即立马展露舒心的笑容。原来思维哥哥不和周姐一块睡觉啊！我本着抱着看热闹的心态，可他一晚上不停的阴阳怪气瞎搅和，我也有些烦了。我自顾自盖上被子，脑袋一动不动，眼睛却往下瞟向站在床前的他。
故意做出诡异的冷脸，问他：“你知道是为什么吗？”“为什么？”我轻飘飘说道：“我身上有个仪，12点过后他能看见。”我话音刚落，温软僵在原地。我见好就收，不过你不用担心，你睡着了应该就看不见了吧？不管温软心里怎么想，我是没精力再逗他。说完这句话，我就感到昏昏欲睡。可半夜3更时，耳边猛地响起剧烈的碰撞声，像是房门撞到墙上，吓得我浑身一激灵，本能的想从枕头底下抽出刀，却摸了个空，我才反应过来自己在中国。紧接着，房门外飘进来一阵哭泣的女声：“呜呜，思维哥哥为什么要推我？你没有锁门，不就是特意给软软留门的吗？”这个逻辑放眼整个吵架界也是相当炸裂。我走出来时，温软抽泣个不停，缩着肩膀想要伸手去扯程思维的衣袖。程思维揉着眉骨，在极力压抑自己的怒火。我没有必要和你解释为什么不锁门。运钞车的门开着，你也要进去一探究竟。灵车的门开着，你也得进去躺躺吗？我靠墙站着，他俩僵持不下，我困得打个哈欠。温软这点把戏，程思维都能看得出来，更遑论我这种追了程思维多年的人。我之所以懒得管这档子事儿，不仅仅是相信程思维不会出轨，更多的是还在和他怄气。我当年选择出国读研，正是因为他那一句不要过分依赖我，你得学会独立，你的人生属于你自己，而不是我的附属品。当时我只以为这是他推开我的借口，后来世界更加广阔的时候，我才领悟到他的意思。我当年的确是个恋爱脑，自从初3那年把我一手拉扯大的父亲去世，我搬进他家后，他就成了我第2个爹，公婆也把我当亲生女儿看待，然后我就秉承着一如既往的愚蠢，蠢上加蠢，见识短浅，认为这辈子只要能够做程思维的妻子，人生就已经圆满。但大学的朋友让我知道，世界并不像我之前想的那样，女性不是非得依附男性，我也不是非得依附程思维，所以我逐渐开始尝试淡化对他的依赖。而他说的那句话正好射中我的靶心，让我以为他确实不希望我出现。我鼓起勇气离开他，哪知研究生录取通知书下来后，他却大半夜拽着我去民政局蹲点，通宵等领证。当天我坐上去往费城的飞机时，都没从已婚的冲击波中缓过神，所以我俩不仅没有婚后生活，还没有恋爱过程。草率的向我高考时48分的数学成绩，以至于理解了他的意思之后，我怄气的大部分原因只是觉得以前的自己很丢人，现在下不来台而已。温软跟在我身后回了房间，刚进来他就是去眼泪，抬头冲我笑了一下：“周姐，刚才软软表现怎么样？”我一愣，扫见他的表情十分自得，我皱起了眉头，听不懂，有没有博士来解读一下？温软沾沾自喜笑了笑，将脸侧的发丝捋到耳后：“周姐，你虽然年纪大，但没有我有见识。像思维哥哥这样的人，你想让他对你有兴趣，就得学会控制他的情绪。你看，我刚才已经让他对我产生情绪波动了。”他这番话足够让我的表情变成地铁、老人、手机。博士已经无法解读他的语义，来个博士后解释一下。我有些语塞，手机却在这时响了声。程思维发来一条信息，过来不准和他一起睡，人在屋檐下。我很乐意低下头，原以为程思维叫我过去会是一顿输出，谁知他开口就问：“抱歉，没让你不开心吧？”突如其来的素质吓了我一跳，我摇摇头。程思维又说：“他以前不这样，以前不这样。”我咋不记得他俩以前就认识？听程思维说，早些年的时候，他陪公公去过资助生的家里，温软就是其中之一。但温软以前不叫温软，性格也活泼爽朗。18岁以前，他叫温小娟，18岁以后就改了名，不知道因为什么缘故，成了如今这副模样。我对温软的过去兴趣不大，虽说他今晚频繁对我阴阳怪气，但口头上的攻击并不能造成实质上伤害。只是一个没出社会的小姑娘，我当年何尝不是这么惹程思维烦？我又何必跟他计较？况且他明天就要离开了，据说他会到程思维的公司实习，只要别搞出什么幺蛾子，我都会尽可能无视。然而事实证明我错了。温软入职当天，他空降总秘，引起项目部骚动。我隔壁工位的王希悄悄用胳膊碰了碰我：“晶姐，你听说了吗？空降的总秘是总裁半塞进来的人，你说会不会是高层的女儿来体验生活呀？”我正忙于新项目的画稿，头也不抬地说了句不清楚。王希轻叹了一声气，他又想说些什么时，旁边有人拍了他一下，他立马扭头小声地聊起了八卦。不过几分钟，他就转回来，凑到我身边，压低声音说道：“晶晶姐，我刚才听到一个大八卦，你可别告诉别人。新来的总秘其实是程总的未婚妻。”等等，他说什么？我提起了兴趣，放下手中的电容笔。哪个程总？就是那个程总，程思维呀。无语，吃瓜吃到自家头上。我和程思维的关系，公司没人知道，说出去也没人信。程思维的老婆在项目部连个组长都不是，但全公司的人都知道程思维已婚。我尝试委婉的找补，尽力甩开头顶的帽子。未婚妻？可我听说他不是结婚了吗？可我这话一说出口，顿时把事态的发展引到更加离谱的方向。是哎，我都忘了这一茬。王希顿悟，也就是说新来的总秘是程总的老婆了。我凝视了他几秒，毫无解释欲望。目光闪回时，望见项目部的门被人从外面推开，温软提着几袋咖啡走了进来。他笑着给同事们分发咖啡。不过我发现他的举措很是奇怪。王希也发现了，他凑过来小声问我：“那是总秘吧？分咖啡为啥还挑人啊？除了李组长以外，咱们技术岗的同事他一杯都没分。倒不是馋他这一杯咖啡，一排工位当中每个人都分了咖啡，却故意落下一个人，这场景难免有些尴尬。但温软
软却不这么觉得。走到我和王希的工位时，他手里的咖啡已经分完，明显在此前核对过项目部的人数。他站到我的面前，将一摞星巴克纸袋放在我的桌案上。麻烦周姐丢了。我莫名其妙看着他，为什么？温软双肩一松，抱起双臂，抿着唇笑道：付出和回报得成正比。周姐工资高，自然就得比其他人做得多了。他怎么知道我工资高？他是项目部总经理的秘书，的确有机会看见部门同事的工资条。不等我说话，他又做出一副公平公正的模样，环视周遭一圈，说道：技术岗的同事们月薪高，其他同事们比不得你们，所以今天的咖啡没有你们的份了。还有，为了公平，为了营造良好的工作氛围，为了促进同事间的关系，我提议以后技术岗的同事们每天下午集资，为办公室的同事买下午茶。这是人话，资本家听了都自愧不如。温软究竟有没有情商？不仅在办公室大肆宣扬工资高低，还想压榨技术岗。难道往椅子上一坐，电脑就会自动生成我们修改了800遍的最终稿吗？整个行业都知道，我们这些原画师、建模师之类的技术岗赚的都是直发钱，2万块是老娘应得的。我还嫌程思卫给我开少了。我站起身，把那摞袋子塞回温软手里。温秘书，你真善良。我感激地握住了他的胳膊。趁他展露一抹得意的笑时，我脱口就是：那请您以身作则，买1个月下午茶，到时候我一定送您面锦旗，标上感动中国慈善家之一。我刚说完，原本安静的办公室发出一片唏嘘声，大概是见我和温软火药味十足。王希小心翼翼拽了拽我，示意我别得罪他。僵持之际，忽地有一道雄壮男声打破僵局：我支持温秘书，我先做第一个。说话的人是李组长。得到了支持，温软立马挺起了胸膛。他指了指我，到我办公室来一趟。说完，他扭头就走。这情况明眼人见了都知道，枪打出头鸟。这位温秘书要给我穿小鞋了。他这副嚣张的态度，真的很难不让我怀疑，究竟是谁赋予他这么大的权利？居然夸张到在做实习生时就没有下线的行使无耻资本家才会做的事。我跟着他进了秘书办公室，温软坐在转椅上，趾高气扬望着我。周志京，之前叫你周姐是给思维哥哥面子，可现在我是你的上司，你最好趁我还没发火前，赶紧在大家面前给我道歉。我不怒反笑，自顾自找了把椅子坐下来，与他平视，提到另一个话题。我很好奇，为什么大家都说你是程思卫的未婚妻？温软轻嗤了一声，你还不知道我和思卫哥哥是什么关系吧？我是他的童养媳哦。哈，我没忍住发出一声质疑。如果不是的话，那他家为什么要一直给我钱让我上学，还帮我进了思卫哥哥的公司？这不就等于默认了我和思卫哥哥的关系吗？照他的逻辑，只要被资助的就是童养媳，那程思卫的童养媳海了去了。他丝毫没意识到自己的话有问题，上下打量我几眼，赶紧道歉，否则等思卫哥哥和我结婚以后没你好果子吃。我不理解，反问他，你知道我俩结婚了，那你知道这种行为叫什么吗？他耸了耸肩，一脸无所谓道，你想说我是3对吧？但我告诉你，爱情不分先来后到，不被爱的才是3。思卫哥哥和你结婚是很早以前的事，当时年少不懂事，选错了人。再说他现在已经发现我才是最好的了。他俯下身，笑得一脸挑衅，等着吧，很快你就是3了。